第二家园呢，真的不是给所有的人做准备的。很多人呢，我一般都会直接劝退。那什么样的人不适合第二家园呢？第一的话，只想占一个身份，他不想付出任何的成本。第二家园呢，它不是福利啊，它是一种规则的交换。你不想资金规划，也不想长期配置，那这个身份呢，对你没有任何意义。第二种呢，所有的角色都只会问一句，能不能赚钱？那第二家园呢，或者是马来西亚呀，一定会让你失望的。它解决的是安全感，是选择权和长期的布局，不是快进快出的投机。那第三种呢，是对人生的规划极度不确定的人。孩子的读书他没有想好，未来在哪里生活呢，他也没有想好，只是别人都在问，那我也问一问吧。这种状态呀，真的不适合的。那第四种呢，就是等一等，政策会更好。是不是有很多这种人？我见过太多的顾客呀，等着等着，他的门槛就高了。我觉得呀，你就等50岁的门槛就行，别的我觉得无所谓了。而且呢，之后的门槛肯定会更高的。那第二家园呢，适合的是已经开始对未来有规划、有准备的人，而不是还在犹豫、不敢面对未来的人。这条视频呢，不是适合所有的人，但是你听完之后，如果沉默了，说明你已经站在门口了。你觉得自己是哪一种呢？